各位好啊，今天要开始介绍就是在机械手臂离线编程的规划，然后今天介绍的是使用 Delphi 这套软体工具，然后跟各位介绍说在离线编程这部分，可以使用做哪一些的应用，以及它的好处与效益，然后后续也会展示一下这个软体的操作的界面。那今天的课程内容介绍主要会是第一部分会先介绍一下皮托科技公司，除了今天的课程之外，还有具备哪些其他的各个领域的这种课程的线上课程提供，然后还有我们公司有在做哪些事情，然后接下来就是进行到软体的部分。那我们一开始会先进入到 Delphi 的软体，那它在做一些案子上面的规划，比如说机械手臂的路径加工，然后 cutting 的规划，或者是焊接的规划，以及喷涂的规划等等各种的部分。那后续的话也会归纳说离线编程的优势与效益，然后让各位可以快速的了解说，哎，到底这样的软体可以应用在哪些方面，那它的成效是什么？那也会后续会介绍一下目前皮托科技所做过的一些专案的经历的部分。那后面的话就会进行到 Delphi 软体的模组功能解说以及一些操作的部分。然后还有说，如果想要评估软体的部分的话，也可以参考一下人员学习的成本与效益。那这里的话就是包含像常见的这些电无焊的规划，然后还有它周边的设备，比如说它的一些第七轴的移动或者是龙门的移动，然后还有就是说你的多支机械手臂的协同作业，它的同步作业这部分都可以在这方面来做一个进行一个离线编程的规划。然后主要的好处就是说，在同一个软体的界面内，你可以针对各种不同家的厂牌的机械手臂来进行做一个事先的规划，还有说一个离线编程的应用。那在这里的话，就是等于说它是一套一对多的产品，就是意思就是说我用这个软体的界面编译好整个加工路线的环境之后，我就可以针对各家的机械手臂厂牌来进行做一个离线编程的程式码的绘出。那这样的话就是节省一个成本，就是说你不需要再去学各家的机械手臂，才有办法达到这种离线编程的规划作业。那这里的话就是整合周边设备的部分，那包含着点焊的规划，这边也可以做一个应用，还有包含你的切割与去毛边。那在这里就是这个电离子焊接这边的话，也可以做这方面的应用。然后比较规模比较大，就是像这样的整个产线的模拟，包含你的几个站别，那上下料的部分。那这里的话就是说，在整个过程，那它的整个机械手臂运作的参数，包含你的外部轴的资讯，在右边的这个页面这边，这里都会做一个即时的一个呈现。所以可以看到，实际上整个相对的位置还有机械手臂的参数，目前的数值的状态是怎么样？那会不会超过它的极限轴的位置？那这里的话就是等离子切割的一个案例。那这边的话，可以做在你在这个软体里面的时候，
就可以进行好规划，然后规划完成之后，把这个机械手臂的程式码汇入到这个汇入到这个实际的机械手臂里面，然后去做进行的相同的空间的相同的作业。那在这部分的话，其实在前置作业的话，会需要说一些现场的验证。那我们在这里软体有一个功能，就是说它可以把实际现场的位置补偿回溯到这个软体里面，让软体里面的，比如说它的 TCP 点位，还有它整个加工的位置点，都可以事先的补偿，然后去让软体的里面的场景跟实际现场一模一样，然后透过这样的方式进行做一个加工规划的时候，直接导入到线上就可以进行作业。然后是像机械手臂焊接，然后结合外部轴的部分的话，那这部分的话也可以在里面做一个规划的应用。像使用这方面软体的好处的关键点在于说，节省掉大量的现场实际手臂的一个焊接动作的，或者是其他动作的一个调整，尤其是巡边、巡圆这些方面的规划。这部分的话，使用离线编程软体，它可以使用内建的界面去计算相对应的整个几何特征点，然后去产生路径。那在这里的话，就是可以进行做一个焊接规划的应用。那这里的话都有完善的功能面板，可以让你去侦测这个几何特征，那你的焊接路径，以及你焊枪头的位置，还有比如说你的下刀点的距离，这些部分的话，它都可以进行做一个这种规划的应用。然后包含说你的每个点位怎么跑，这里都可以去看整个针对整个路径的方式，然后一点一点的去看整个机械手臂怎么跑，然后可以做个别的一个调整。然后包含你的这个 touch 点的这个规划，然后它都会事前说你在机械手臂在做事前的定位的时候，那它可以做这样的方面的规划的应用。那当然，你焊接的整个焊条的这部分，焊上去的部分的话，它也可以在模拟里面去做一个呈现。那比如说这个孔位的焊接的部分的话，它也可以去抓取特征点，然后去直接生成这个焊接的这个加工路线。那在这里的话，就是
它可以进行快速的一个路线的复制规划。比如说在你的整个焊接路线上，每一组的焊接路径是一样的，焊接路线是一样的，那在相对的位置上面都有一组，那它这里可以进行一个快速的复制。那像库卡的手臂这些等等，我们都有这方面的影片。那因为今天课程的关系，所以有些影片我会先跳过，有需要的话可以再跟我做一个联系这样。那比如说像在多焊道，比如说在填缝的时候，这种多焊道的这个模拟这个规划，这边也有支援这样的功能。那这边是一个展示一个多焊道的一个规划。那在这边可以设定它的整个焊接的整个多焊道的顺序，然后以及它的一些其他的，比如说它的 offset 的距离到底是多远。那这边的话，它都规划完成之后，它就是会变成一个多焊道的资料库，然后你随时有相关的应用，有用到相同的，就可以进行做一个规划使用。所以在这里这部分的话，事前都可以使用这样的方式进行做一个离线编程的规划。那这里我们也有包含这个喷涂的方面的应用。那这部分的话，就是可以根据你的这个车壳的曲面，然后去做一个路径上面的一个规划，然后在软体里面它有提供资源相关的一个薄厚膜的一个侦测。那不过在这部分的话，因为实际的加工现场还是会受到实际现场的一些气候条件，比如说你的湿度影响，你的这个喷漆的空间里面的风速，比如说它的风的流动、空气的流动的影响。那这部分的话，在软体里面都是一个最佳的状况，它不会，它就没有办法分析到，比如说你会受到现场物理量的影响。那这部分的话，就是给各位一个参考，就是说在模拟里面的话，它是以最佳的条件进行做一个分析。那实际上现场的话，还是必须要看现场的一些情况去做一个判断。
在这里的话，它也可以去做一个 cutting 的部分的一个边缘的一个规划，或者是一些去毛边或者是研磨的部分。那这里的话，它也可以设计你的工件的加工的尺寸的形状，然后包含你的一些 TCP 的位置，那你的 TCP 包含跟你的加工表面，整个 offset 的设定。那这里的话，就是说它里面也可以侦测，比如说你会不会遇到手臂的起异点，或者是你现在调整的线速度，那可能它在某一个轴已经超出它的那个速度的范围，它的极限速度的限制，那这些都可以在软体里面有一个部分的使用。那或者是一些能量的一个分析的部分，比如说你机械手臂的动作，那它的每个的手的那个耗损的部分，那这部分的话，它也可以在软体里面进行做一个估算。像这里的话，右边是软体的模拟，然后左边是实际的情形，这些部分都可以做这方面的应用。还有包含就是说，可能会比较常遇到的一个管线的问题。那在这边的话，它可以设定它的物理量，然后去计算这个管线是否会遇到缠绕的情况，然后让你在3D 里面的整个焊接过程可以快速的清楚说这个管线到底会不会发生，因为在做一些就是角度转换的过程中会遇到这种缠绕的现象。那这里的话，它另外一个模组也有做这个 planner 的排程规划，比如说你的工料的系统，那你的加工作业时间，那这里的话，它都可以，比如说后续可以结合后端的 MES 系统来进行做一个整合。那你的排程时间日期应该安排在哪边？然后它物料短缺的时候，它这里也会做一个显示，类似这样的方式。然后像其他的话，也可以就结合像 Universal Robot 的部分的离线编程，然后或者是有没有结合电控的部分 PLC 整合的应用。那这边的话，目前遇到的经验上来讲，主要就是像节省50%的沟通时间，然后像是一些沟通上面的误差，比如说一般来讲可能规划都是在3D 的图档里面进行做一个沟通，那或者是顶多就是机械手臂本身的离线编程软体，可是有些时候规模比较大一点的话，可能没有做整个系统包含机械手臂的规划的话。那有些细节上面可能会在纸本上面，或者是文书书件上面，或者是各自可能凭经验去想象，那整个规划流程应该怎么做，到后面可能会有一个实际上面的误差，或这样的话，它在这种软体部分的呢，它都可以事前去帮你们做好整个完善的规划，然后以视觉的方式去做一个呈现。还有就是说可以节省整个现场机械手臂的规划时间，平均起来大概差不多都快接近90%这样。
然后像失效的成本，比如说你规划完之后，司机现场那设备也组装好，才发现说哪边需要做一个改善的动作，那有时候可能光重新 relay out，然后比如说请设备商在制作设备，然后到装线到测试，可能有时候可能要花到1个月2个月的时间。那这些的部分的话，像这种软体的话，都可以进行做一个事前的一个应用。那比如说像其他的话，就是有时候像一些验收规范啊，可能就是你要做的事情，就是由这样的方式进行做一个验证，然后就是照我要怎么做，就是照这个模拟的画面，就是出货的时候就是照这样的方式我才肯验收，然后或者是像刚刚讲的一些干涉碰撞的问题，然后设备的稼动率的分析，整个加工制程 cycle time 花了多少时间，这部分也有办法去计算的。那另外一个的话，就是说让不同部门的人也有办法去做一个整合，因为有些人可能对这方面的空间概念、动作概念可能比较不没有那么熟悉，那可能他直接看影片就可以知道说，哦，原来现在要规划的事情就是这样，那我们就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做跟场内的各个人员做一个有效的规划的使用，还有一些像研发人事成本，那经验比较不足的，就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去做一个事前上面的一个规划使用。那他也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不用担心说到现在才发现，哎，这样的规划出了问题。那他可以在里面，比如说发生这样的规划发生撞击的问题，那他可能在软体里面是没有风险，可是到现场的话就会有撞击的这个事后的维修风险，还有你的整个时程延宕的那个时间点的往后的推挪。那在这一块的话，就是在软体里面就是专门吸收，比如说你现场的这种各种规划的风险使用。那这里的话，主要的功能的界面的话，就是我们在这里机械手臂大概有20几间的厂牌，那总共有1500只的机械手臂的 model 可以进行做一个选择。那右边这里的话，就是支援这个各家的 OLP 的功能，就是现在目前支援的像有 ABP，然后 CLOS 这个厂牌，发那科，然后 Kawasaki 的库卡，然后 OTC Panasonic，然后 Race，然后 Yaskawa 的部分，还有 IGM 的部分，这些都有支援它 OLP 功能。那在这部分的话，我们也有提供这个客制化 OLP 的功能，比如说你有其他间的厂牌的机械手臂也想要拥有这样的功能的话，那我们这里也有提供客制化的功能。那这里的话，在操作流程其实非常的简单，就是在它的软体界面点选你要互动，就是选择哪只机械手臂做动作，然后第二个步骤就是在左方的这个 panel 这边来点选说，哦，我现在机械手臂姿态调整到相对应的位置的话，那就是点选记录，然后包含你的 input，比如说你有 sensor 等待触发，那这里可以设定，或者是设定它的 output。去驱动，比如说它的焊接，或者是驱动它的周边设备。那接下来就是在整个 download，就是说汇出 code 给实际的机械手臂，或者是读取实际机械手臂传回来的 code 码。那这里的话就展示一下这个离线编程的部分的操作过程。那这里的话就是事先从它的模组资料库选择你所需要使用的机械手臂。那现在展示的这边呢，是所有的机械手臂所拥有的厂牌。
那当然，如果你有最新款式的机械手臂，也可以提供资料。那我们这里也有帮忙建模的一个服务，所以你点选厂牌之后，就可以在里面去选对应的机械手臂来进行做一个规划。所以这里的话，调整位置就可以直接在右边输入，或者是点选左上方的这个移动。那现在选择是它内建的这个加工工具，比如说它有一些浮动剪刀，或者是夹具，或者是一些去毛刺的，还有一些焊接的枪头，或者是喷漆的枪，或者是一些吸盘的支具。这部分的话都可以在里面进行做一个选择。那接下来就是做一个连接的动作，我的焊枪应该要装在哪只机械手臂上面？那接下来就开始进行做一个路径上面的规划。那首先就是设定它的一些机械手臂原点，还有它的 TCP 的位置。那这里的话就可以用这样拖拉的方式，或者是用这个里面的自动侦测功能去侦测它们的加工路径。接下来就是去启动它的焊接的精灵。在这里的话，就是它有可以设定 offset 的功能，比如说你离底面距离多少，或者是离墙面的距离多少，这边都可以做调整。那上面这部分的话，就是说你在墙面做焊接的时候，你那个路径的角度、焊枪头的角度应该要调整多少，或者是原地旋转多少角度去避开周边的设施。那这边的话都可以进行做一个规划的使用。那这部分的话，就是它的路径侦测的经理，比如说你的焊缝距离多宽多少 millimeter，那这边的话，它就是要不要继续延伸进去做一个焊接动作，或者是到焊缝地方就停止。那如果是一个直线的这个焊缝的话，那这部分的话多少 millimeter 它就是可以直接焊过去，或者是直接停止在呃另外一边的这个焊缝的点的位置。那其他的话就是像最左上方这里的话，就是比如说它1 millimeter 就开始侦测说我要不要继续焊接的路径的侦测。那这里的话，它就会后续就会直接显示说，你的焊接路径会侦测到什么样的距离。像现在它就在抓取你的这个几何特征点，然后它就可以直接在边缘进行做一个设定。所以有时候如果遇到像这样的方式，焊接路径一看就是错误的话，那这里的话就可以做刚刚的讲的调整。那这边的话就是在调整它的下刀点的部分，它总共有3段，然后位置也可以自行做一个填选。那这里的话就是调整它焊的角度，那这里就是调整45度，所以它就会自动帮你更换成为45度。所以这部分的话，离线编程的话都可以非常的快速的去完成。那这里的话就是最后就是进行所谓的离线编程的汇出的动作。然后这里它就
自动转成对应的机械手臂厂商的程式码，然后就可以直接将这个程式码汇入到实际的机械手臂上面进行作业。那这里就是这个软体的一些功能方面的介绍，然后包含里面的各种的整个规划好的场景可以做一个参考。然后机械手臂的厂牌，然后总共1500只，刚刚有介绍过了。然后包含你所有的字句，然后也可以进行这里的话，软体也是支援说整个客制化的设备字句手臂汇入进行建模。那在这里的话，它有其他外部的轴的这些设施，然后包含你的龙门设备，机械手臂要加在龙门设备的话，这里面也有已经建立好相关的模型。然后如果有想要评估由 AGV 来自动化上下料，那事前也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做一个评估。还有你的仓储系统，然后周边的输送带的运输装置，然后这也支援说工程图的输出的部分，然后包含这种 VR 的场景，然后可以使用结合比如说 HTC Vive 的设备来做一个 VR 呈现，就是可以说比如说给客户看，或者是给其他做教学使用，你就可以进去避免说实际现场会有安全的问题。那在软体里面的话就不会有这个问题，你可以实际现场去看每个加工的细节的环节。那这里的话，我们有支援这个电无焊或雷射焊接的部分。那它这里的话也有说，它可以有你的焊接程式数据库，就是你做好之后，你就可以存成你的数据库。那这里的话是它其他的一些焊接的支援的功能。那这部分的话，都可以在我们的皮托科技的那个智慧制造的那个官网里面，就会有 Deploy 的这个软体的功能解说网页，上面都可以看到它的相关的资料。然后在这里的话，就是它的自动焊接的部分的话，那这里的话就是可以解决碰撞的问题，自动解决碰撞的问题，还有一些可达性的问题。然后 cutting 的部分的话也有支援，然后它还有可以结合 CAM 的功能，就是直接汇入 CNC 的，比如说那种 CAM 的路径，然后进行做一个支援。然后喷涂的话，这个在今年6月会释出更进阶的版本，然后包含分析你的漆料的膜的薄厚度，然后包含你整个喷漆的过程，还有一些结合外部轴的自由度，比如说有第7轴，或者是像一个龙门的那种额外的3轴，然后这些都可以做整合的规划。那其他的也有支援双机械手臂协作的 OLP 规划，然后或者是像刚刚讲的，也可以说读取厂房的 layout 图来进行做一个布局规划，还有可以自动产生你要的工程的3视图。那这里的话就是另外一个模组，就是 Planner 的应用，然后它可以视觉化的去做一个机械手臂的这个加工的排程，然后还包含说你的物料的这个短缺的分析，然后以及你的订单策略的调整，然后包含
比较进阶的就是结合 MES 的即时监控的部分。然后还有就是后端的视觉化的报表。以上是今天的课程啊，谢谢各位。